钱呢、欸。没关系，我洗工作小时卖。好。十二天应该刚好，可是现在就是要，哎呦，潘妮这么巧，可是你在这边我不能，翻翻垃圾桶啊。他是28天换那个吧？嗯嗯嗯。那不行。第28天收成，12天。所以等于说今天种下去的话，是明天才开始算第一天。嗯。没有，我有工作小时喽。开启啊，大家一起，大家一起开刷，开启工厂。感谢追随，开刷开刷。哦，那没有种满，好不舒服、哦，缺一堆，36个，35。酷拉皮卡丘艾南，这名字很酷哦。酷。剑的话，就也不用买那个什么盗海盗剑了，直接这个森林剑，森林剑够了，8到15哎、欸。对啊，海盗4到30哎、欸。哦，是啊。嗯。可是工具太飘了。没有啊，海盗是好像40层之后的东西啊。好黑好黑，哎呦，蝙蝠，刚等一下，这已经到下一层了。哦，我先拿回去卖好，不然等下断线又没有。哎，哦 ，lucky。提到50个，先拿去卖。这是什么洗的？这就是除了房主以外的人都可以洗啊，这是 bug 啊、嗯，就是现在是哈基开服，所以哈基没办法洗，所以我们在帮他洗。帮我们自己洗。如果钱是独立的话，那就真的是可能啊。那个吃的，对啊，就是你翻那个第一个你翻的垃圾桶，如果有出现说你要的，你就洗啊。就进房子再出来。对啊，他只要切画面就可以洗了。啊，不一定说是工作小时啊，像上次有一次洗那个啊，小雨洗到金锭。结果哈基那边断线，小雨就心累了。第一桶金子都没，真的。我现在都住地堡了，还在这里。真的，真的地真的地堡哎、欸。哇，铁匠不关门了、啊，我只能绕远路去博物馆。博物馆切换吗？那你不要自己开。
因为妹妹不还，你叫你妹妹开房啊。阿爸就是用你妹的洗啊。那不要叫他洗啊，他一定觉得我。对啊。刚才买完的母亲节礼物，对耶，母亲节礼物。我已经决定好了。嗯。我妈说她有一个朋友卖二手的阿七。她说你妈说你要买给我当母亲节礼物。好。直接指定的。对。你说二手什么？那个 R8 还是什么 R11 的那个手机？哦，你就直接给他钱叫他自己买啊。对啊。好，都好。哦，知道里面的账号密码，一定是生日还是什么的啊？没有啦，对不起。你妹多大、啊？如果18到24岁，哈基可以考虑一下。我妹是钓鱼钓到生气都钓不起来，这个游戏钓鱼真的是会让人家生气吼。慢慢钓啦，18到24可以啊，没有差多少。对啊，合理范围呢。哎，没这么缺了，成年有缘再说，有缘再说啊，成年就可以。要多远啊？大学啊？哦，可以，可以耶。What the fuck？然后说：“那你喜欢男生吗？”喜欢啊！我的天！啊，大学可以男的，不用行是真的，对啊，像团团嘛，他有妹妹啊，只是他不承认啊，他不想要啊。对啊。帮你找个媳妇，那我要问在场有没有就是。已经结婚，小孩子还不会讲话的，你女儿还不会讲话的，这样子吗？妹妹真让人生气，可是爸爸又很特别疼女儿啊，人家是上一世的情人呢、欸。也没有说不想要，现在不会欺负我就可以了。团团来通话啊！团队啊，都不来通话。要冲到楼下去，怎样啦？哎、欸，话说他自己那个地毯还没来哦、喔，还没来。哎、欸，好奇怪的。成功，耶、yeah, ，到40层了，可以回家了。直接攻到40层。没有，我只是怕会干扰。是格鲁特，好猛哦、喔，格鲁特！哎、欸，是我室友，隔壁对面的室友。哎、欸，格鲁特，没声音。我现在都要讲我是格鲁特。格鲁特，超小声嘞！不是格鲁特，格鲁特，你听怎么了？要修，等一下。要修，等一下。我听到小超小声。嗯，真的、啊、我很小声啊，看到超小。哦，我说你好小哦。嗯，哎呀，哎，回来了，快点，我们穷、哎，我们穷到剩8块钱。啊，对啊，太穷了吧？阿弟，快睡觉。一定是没有人、啊。等我一下，我在卖东西，我在卖东西。快点，那个翻垃圾人员上线。捡绿色的女孩，哎、捡，我刚刚说什么？捡绿色女孩。捡绿色是什么？你要捡什么绿色啊？捡绿色女孩已经转职成拾荒女王了。拾荒女王。哎呀，精华精华。所以我们自从有了吃鸡女王之后，现在多一个拾荒女王。对，没有问题。我卖工作小时应该很多钱。看一下。赚钱了。好便宜哦！天哪。哇，是工作小时75台1500哦。对啊，我也不知道扔了多少进去啊。你扔了，你扔了25个，我扔了，赢不过拾荒女王的。真的，要拾荒面包饼干才会赢，小时什么的。饼干最贵了。对啊。前期可以捡到最贵就是饼干。啊，它可是一个可以卖140块的最贵重物。我爱吃。很多菜一个都卖不到140块，好吗？杀水喽！杀水喽！对耶，小雨下线的时候全部都下雨，然后他一回来就天亮了。
哇塞，我是晴天，晴天娃娃哎。可是我自己的世界都不下雨，我很难过。你就晴天娃娃，你在想什么？啊，就晴天娃娃。可是我平常自己出去很容易下雨。啊，那个现实跟游戏中会相反的，是不是？兔子来都下雨啊。嗯。可恶！你赶快上来浇水，快点。我的。这游戏能超过四个人吗？好像调设定可以。可是就是怕他之后更新掉了嘛。不知道会不会超过四个人，不然那个小树精也可以来玩。小树精，干，我要累死了，我要去睡一下了。那吉那边说是可以了，可是我没有详细问他怎么改设定。好热。我们的草莓长大了吗？恭喜！快了！题外话一下，哈基宇，我去你家偷拿一些火药。好哦。我被网页版弄到认证错误信箱，果然不能在睡觉前弄这个。对啊，像我也不能在很累很想睡的时候剪片呢、啊。我剪了什么？我自己连看完精华都觉得靠腰，我怎么会剪到这一段出来？你要慢慢训练啊，训练到可以边看直播边剪片。不行，我没办法、啊。我都是跟家一边聊天一边剪影片。不行，不行我聊天我不行，聊天我不行。我聊天超可以耶，我都是一边聊天。我是看直播可以。我刚刚就是听哈记的时候在剪那个 building game 呢、啊。我就剪不起来，我直接把他的声音原封不动打进去，再听一次，靠腰，还是打错的。对啊，就什么刚不在聊什么防水喷雾什么有的没的，直接打了防水喷雾。对对对。哎，我就觉得哪里怪怪的，太。去升级水壶哦。呵。他进家好穷哦。哇。啊，有意见了！哇，只有八个火药啊！当然了、啊，好坏哦！我拿去做烟火啦，都在我身上啊！我想要干嘛？我只是要做烟火啊！嘿嘿，我才正想说，我去买个钓竿好了，结果早就断线，还没买到，就断线。记得你早上会断线，没有。他有时候晚上也会断。对，他断线是不分时刻的。你连续三天都是早上断线的。哎呦，几率而是开算的。哎、欸，你们还没做那个吗？啊，对啊，蛋黄酱还没用。哎、啊，做了。哎、欸，鸡还没长大、啊。有，我看到了。因为这两天下雨，鸡都吃不到草。没有草汁，好可怜。难怪我刚去摸他们，看他们心情很差的样子。对啊，不能喂他吃谷物吗？可以，啊，就只是没有钱，刚剩八块钱。刚好你是八块。哇塞，我的天！啊？三只神武，三个那个出口。好猛！好猛啊！啊，总不会断了吧？我去买了，买钓竿喽。去吧。我在等烧。哎、欸，快去摸垃圾啊，女王。等一下，女王在烧矿，垃圾女王。哦，好多矿矿，赚。啊，那我还是去好了。开摸，偷摸他鸡，偷摸他鸡。到底是什么梗啊？没有啊。偷摸他鸡啊。偷摸他鸡、啊。偷摸他鸡是朋友的。朋友啊，就跟阿米勾一样啊。然后就变成去偷摸哈基啊，偷摸哈基。所以我们以后那个周三阿米狗如果不红了，要改名，要改成周三偷摸哈基、啊。偷摸哈基、哦，好饶舌哦。偷摸哈基，我觉得以后就会变成偷摸哈基日哎、欸。对啊，周三偷摸哈基日。偷摸哈基。我的妈！那我们就要玩那种可以互相伤害的游戏，对，可以摸到哈基的游戏。哎、欸，没错。躲摸摸之类的、啊。对啊，他就要躲起来让我摸。啊，躲起来不能被我摸，听起来很猥亵。躲摸摸。对啊，我也觉得。躲摸摸。躲摸摸。恐怖的游戏。啊，我以后的路线应该是……哎、欸，说到只有一匹马哦。没有啊，你只要有盖就有马，不是吗？是吗？他是盖马厩哎、欸。
还是说他只能盖一次马厩？哇，还能卷得三断翻？哦，我们差二嘞。欸，你们不去摸一下树莓吗？这样就可以腌果酱。可是那一样便宜货欸。可是至少比就是反正没事做啊。你腌草莓也比较好啊。就这三天而已啊。这个钱太小了，不屑。对啊。不屑赚。不屑赚。捡乐色比较赚。太奢侈了。你可以讲，我捡乐色赚的比你多。我们要穷的有尊严。最简单的捡乐色好。就充多少钱？对啊。宁可翻垃圾也不酿那个垃圾食物。哇，这么神奇！嗯，哎，九冲可以摸哎，九冲一个60块。哎，莉亚怎么那么巧？干什么？他在我旁边。莉亚争夺战，抢走了，是跟踪人家？没有啊，他在我旁边呼吸喘气。哇！这么可怕！讲完话，他害羞跑掉了。你要去哪里？别跟踪人家。你也会画画，我也会耶。哇，好巧哦！放开他！放开他！哎，我也跟你沟通小事吃啊，阿弟，你。哎，你为什么跑来看我？哦，他跑掉了，他害羞了。我挡到他的路了，放开他！我没有动。艾米丽，我要进你家，艾米丽。那位也叫莉亚的，好像也叫到你了哦。可是叛逆的事件会在那个呢，澡堂跟你相遇哎。哎呦，我今天才去陪塞巴斯蒂安打电动。他在玩一个闯关游戏。他不是在玩桌游吗？对啊对啊，桌游啊。然后啊，不是啊，打电动是那个、啊、阿比盖尔吧？对，阿比盖尔，我两个都玩了。我那时候还边骂边骂他，边跟他玩。哦，这么简单，你不会过之类的。就自己为了解那个只有一滴血不扣的情况下的那个成就，我过不了。难。超难。不是啊，他的射击很奇怪、欸。对啊。上下左右。然后我现在那个成就好像就只剩下所有食物。烹饪一次跟打电动破关类的都没有过而已，过不了。东升，哎，莉亚，你说什么？你刚叫我吗？我来了。干什么？我来了，干什么？你说最近都有一个男生来烦你，是不是？有一个男生每天会堵两天在你家门口是，然后你不出门还会一直在窗边直接盯着你看，谁呀？太变态了。哦，你说你要赶快回家，那个人要来找你是不是？啊，你走错路了，那边是巫师家哎，回来。其实他跟巫师有一腿。哎、欸，你这样讲，他等下从二楼冲到五楼去，哎、欸，四楼找你了。我要先把门锁。他等下把二楼跟三楼直接给砍半了哦。你直接抓着团团的衣领说：“说你跟谁有一腿？”你说在那边讲比较安全吗？我来了，我来了。你什么时候把我的浴巾还我？你不要在那边欧北了。哇，还好今天没人来，挺开心的。等下，我突然想到一个问题、欸。嗯，他替你有你有上来到四楼的厕所洗澡过吗？有啊，是哦，我记得是前几天，不是吗？现在在讲灵异故事了吗？怎么了吗？对，我想说，可是我想听之类的有吗？可是这里没有，可是我去的话，我怎么会听到洗澡声音？可是四楼从来没有厕所啊，讲的我好像不住四楼一样。
好奇怪啊，好可怕哦，觉得害怕。莉亚嘞，莉亚在回家的路上，你想干什么？人家才刚刚跟我吐完心事哈，你躲，他都不想理你了。他才跟我讲完心事，你在那个吼，莉亚快跑，快逃，莉亚快跑。你被拒绝了啦，莉亚快跑，莉亚快跑，快逃啊，莉亚被拦截。你看啊，他刚刚这样讲啊。哎，你三个人在那边超好笑的。不要啊，你看，把人家吓跑了。我哪有？把人家吓跑了。他说你太亮了啦。太亮了。他说我的头发能制造氧气，他很喜欢。什么东西啊？会光合作用。然后在他身边可以，在你身边可以呼吸到。不是，他感觉到他你会排二氧化碳的。可是他早上可以呼吸到贝多芬啊。贝多芬是什么？不是有人就是不是打卡 po 文就说早晨的贝多芬什么之类的。对对对对对。哇，太强了吧！来，我早上可以制造贝多芬哦。然后平时分多金有没有？我还莫扎特呢。哎呦，回家了，回家了。你看晚上就有窒息的爱情，窒息太恐怖了。晚上把氧气全部抽光。好了，卖菜了。我把鱼卖一卖。怎么楼上那么亮？哈基还没睡哦。我在床上睡的。你怎么这么亮？哦，火把哦。火把了。怎么那么亮？哈基还没睡。我好难过。哎，就那么亮吼，小太阳，亮起小太阳，像小太阳一样。哎呀，来来来，我需要光合作用，所以我要在你旁边，你可以照亮我，我就不会制造二氧化碳了。救生汉堡，看我赚很多钱，我赚了3900。哦，哇哦，啊，一定是我美洲大树国的功劳。那个五块钱那个吗？对啊，你看你拿去酿也才15块钱，你干脆去翻垃圾桶好吗？你酿那个还要花3天4天的时间呢、欸。对啊，平常不能翻垃圾桶。聊天室是。美洲大树国真的是最烂的，还没有。我长大了，鸡鸡长大了，摸一下。哎、欸，可是鸡昨天是没有关起来。偷摸鸡鸡，你关起来会怎么样？心情会不好。不会啊。会啊。还是是牛那些才会不高兴。我觉得不把他们晚上不把他们门关起来，他们不是不。我记得那时候是因为下雨天还是什么吧。是吗？反正我玩到后这边都没差啦，我都放羊了啊。对不起，我刚刚跑去摸鸡跟放蛋环。我来找你了。啊！我又没接到，我又按太快，按掉了。哦，有叫跟没叫一样，天哪！你说超没？对啊。不然你叫这一整排的时候没什么感觉，可是你叫到隔壁排就可以。大家来找茬。那一人一个，一人一个蛋黄酱啊！不要吵，不要争。莉亚一定喜欢。可是塞巴斯蒂安不吃。好，那我两个，我贪心一点。好，没事，没有找到泪金的时候再给我就好了。40层了啊，有泪金了。有啊，我刚打到的，丢地板。耶、yeah, ，好。耶、yeah, ，可以捡去送人了。啊！你还不捡，赶快哦，要不见了。不会，他不会不见的。你要不见了。
哎呦，等一下，我在浇水，我快浇完了。不见了，不见了，不见了，呵呵呵，消失了，被花椰菜吸掉了。啊、你 是有啊？我没有戒指，我全身空装，我是空装账号好吗？我这一颗花椰菜头，你是想怎样？我想说你有戒指丢了，然后这一直被吸回去。我今天就是我在丢垃圾，然后我要踩那个乳酪，我身上满了，我想把东西丢掉，然后这一直吸回来。地精够了吗？这好笑。地精只有一颗。一颗。没有那个架那个谷仓那个要多少个？谷仓。就是那个收小麦的。那个不知道、欸、我看一下，我帮你查查。美洲大树莓不是60块吗？是60块吗？我怎么记得是三倍的钱？我看看。哎、欸，可是他真的大家超不喜欢他的、欸，你拿去送人，人家都会生气。感谢，哇！感谢小起点。哎、欸，这礼拜又更新了、哦。做果酱，礼拜更新是不是？对啊。你说什么？一个五块钱呢？就算是紫色的，一个也只能卖10块。哎、欸，地精谁拿走了？地精没有。哦，在这里，把它。啊，我知道。哎、欸，莉亚喜欢呢、欸，拿去送莉亚。那一个才5块。那个美洲大树莓红红的那个，他喜欢，他是多喜欢还是普通？喜欢就是喜欢、哦。那你送他吧，哦、他都收垃圾耶，天啊！可是我没看到啊，就不是最爱，可是是普通。普通哦，嗯，不是普通，有没有是普通喜欢、超喜欢，那是喜欢，超喜欢。好，我去干那个。哎、欸，莉亚居然喜欢浮木，对对，啊，他就艺术家，好，原型，要不要剧透你呀、啊？他再奇怪的个性，我都可以接受他。他就是拿浮木去沾，我不要听，他就是因为感情，因为浮木，好。哎、欸，原来不用地精哦，87是铜锭哦。铜锭这样也不是很多了吗？来，我盖在这阿妈阿公不阿妈阿公旁边。我去捡垃圾了。啊，明天谢恩生日，好。我每次都反正就是谁生日，就是拿那天当天拿他最喜欢的东西送他，然后就他们的友好度都超高的。对啊。然后塞班斯蒂安都超晚才起来，因为他冬天才生日。超晚！你要盖哪里啊？天哪、啊，没有地方可以盖。我每次都被戴西恩的那个剧情，我就要升级搞了，我好慢。欸、我可以盖在温室的左后方吗？温室？你要盖什么？那个、啊、谷仓啊。谷仓？可是那个，如果你之后要做东西，这样不是很不方便吗？那放哪里啊？因为这边。啊，放爷爷那边好了。哦，对。爷爷旁边可以放一个，他这样子不孤单了。哦，哎、欸，可是这感觉还好。我查一下经验石英多少钱。哎、欸，他叫乔迪要我，乔迪要我给他一株花椰菜，走吧。看。经验石英。好，盖我家旁边好了啦，一二三，哎，刚刚好，刚刚好。经验石英可以呢，来捡起来。可以，这个刚好。是，可是今天塞巴斯蒂安会来，我不能捡很久。今天星期五莉亚会去喝酒。没关系，我不在乎你的眼光，我只在乎你的好基友的眼光而已。他还要偷偷，我跟你讲，今天就是那个戴草帽的啊，那个戴草帽、那個、蓝色头发那个很奇怪，今天在翻垃圾。你要小心一点，他很脏很臭。那在人家门口翻垃圾，走一走。他很脏，他很臭，他很小雨。
可是这一个可以卖50块耶，没有东西，今天只有翻到这个。欸，可是今天石英是不是应该留一点啊？你要干嘛？垃圾就可以洗出来。对啊，而且他们那些 CD 不是可以烧出石英吗？哦，真的假的？我是没有特别去烧啦，反正我都是弄垃圾弄出来的。感谢蜜瓜牛奶，包什么糕？感谢订阅，感谢订阅，哦，感谢感谢今天没开台，耶，yeah ！好懒哦，开台我就不能一边看连续剧一边玩了。我们好巧哦，我们真有缘啊！哎，好巧哦，好巧哦，要不要一起翻垃圾？我也想。哎，好巧哦！好巧哦，你怎么在这？哎，好巧！好巧我破坏力啊，在这个村子里面对我们那个农庄的印象。你为什么？哎呦，那个农庄人都怪怪的，都在翻垃圾。哎哎，剧情！哎呦，你怎么进剧情啊？那个啊，那个鸠甲事件，鸠甲事件。哎，鸠甲，我们那边特价50%。搬家哦，已经有会员了，搬家哦，全部回来这边了。